想吃宵夜了。什么改变？我觉得陆星言这个称呼太生疏了。那叫你什么？叫哥哥。叫不出口。我本来就比你大，为什么叫不出口？阿珠，叫哥哥。心言，那以后就叫你心言吧。叫哥哥。那你如果连这个称呼都不喜欢的话，那我就叫你陆总。陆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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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陆总。好好好，心言就心言，心言就心言。忙完啦？之前那个甲方聊得怎么样？项目合作的事儿有没有新的进展呢？哎，等等，咱们这个综艺不是还没拍完吗？怎么又有新的甲方？心若，你会不会身体吃不消啊？这哪有吃不消的？心若恨不得天天夜夜加班呢。那什么意思啊？还有人主动加班？也别瞎猜了，我实话告诉你，他呀和陆星言，他们俩，啊，你和陆星又在一起了？我们两个只是在一起，还没有确认恋爱关系。那你们这不就是我想采访一下你啊，你还有没有什么打算，想要更进一步？其实我这几天也好好审视了一下我们两个人之间的关系。我之前一直觉得沉迷感情会迷失自我，但是前段时间我不是去了趟长青村嘛，我也看到了王大夫跟他妻子之间的爱情，我就突然觉得好像这个事情也没那么可怕。所以不管我跟陆星言走到了哪一步，我很开心我们两个人没有原地踏步。有件事要跟你们两个人商量一下啊，我们节目组打算给王大夫跟他妻子补办一场婚礼，到时候我们想让男嘉宾过来当伴郎，女嘉宾过来当伴娘，你们两个人给我好好准备一下。OK， 没问题。哎，快看看你男朋友说什么了。看看你男朋友给你发消息了。这么冷的天，你把我叫出来干嘛呀？送你的礼物，怎么样？哇，雪人哎！可爱吗？可爱。你看，沈星若的小雪人，陆星言赠。我要把它改一下。怎么改？沈星若的陆星言，我也要写。
你要写什么？你不许看，过去。为什么？我偏要看。男朋友没有这个权利吗？情侣之间也是要有隐私的。过去。好好，我不看，我不看。If I were a star and you like the southern sky, your head. 写好了没？没有。Hold me into one word. I can build a dream. 还没好啊。Hope it comes true. 还没好啊。写好了。You know it's you.那么冷，快点，鞋都湿了，快回去吧。背后有鬼。哇！你干嘛？你干嘛？谁呀？你怎么这么慢啊？情人节嘛，把自己收拾了一下。节日快乐！谢谢。这明信片吗？从哪儿找的？刚刚邮递员送过来的，这不是你写的呀？哦，还真是。想不到他们还挺准时的，真在今天寄到了。两年前的明信片啊，还记得自己写的什么吗？当然记得。给我未来的女朋友沈星若，现在是我们在一起的第一个情人节，我们一定在很幸福的谈恋爱。遇见你，自己看嘛，我都写在上面了。不过，你当时怎么知道我们两个人会在一起啊？我这个人看人特别准，当时看你第一眼，我就觉得咱们有夫妻相，所以我就悄悄地发了一个誓，我一定会追到你的。幼稚。幼稚就幼稚，反正我的愿望是实现了。不过我还有一个愿望，你要听吗？什么愿望？你想和我结婚吗？什么？我说了，新年快乐。不可能，你刚刚说的肯定不止四个字。我说，新年快乐，龙马精神，万事如意。你要不正面回答我，那我可当你答应了。哦，沈星若答应我喽！沈星若答应我喽！喂喂，大黄，你赶紧过来，有人过来找诊所了，快点啊！就他俩。就你们找诊所啊？你谁啊？我是谁？我黄明大哥。怎么在城里欺负我弟弟还不够，现在欺负到村里来了？就是啊。我们没有欺负黄斌啊，我们只是想了解事实的真相。如果错真的在我们，赔偿我们一分都不会少。什么叫真相？就那么点钱，想给你们早给了吧。我告诉你，别以为我们好欺负，马上给我滚！快，站住！不行，好好说。别激动，别激动。
不好意思啊，我们走。别让我在村里再看见你们！你没事吧？刚刚没事，我们再想别的办法。好。刚才我还以为你要动手呢。那么多村民都在拍，要是我们真打起来被发到网上，那更解释不清了。你还是我之前认识的那个陆心言吗？如假包换，沈总说过要低调，我肯定要坚决执行。不过现在很显然的是，黄斌的家人已经知道我们在打听他了。我们是从快递上知道的地址，那他们怎么知道我们会来呢？有没有一种可能是我们查监控的时候被人看到了，然后告诉了黄斌？有可能，但谁能这样说呢？会不会是他那几个同乡啊？不知道。哎呀，你没事吧？啊，这能有什么事儿？实在对不起，我弟弟不小心打到了你。哎，疼就喊出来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哦，我真的对不起，我让我弟弟跟你们道歉，我们真的不是故意的。小妹妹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苗苗。苗苗，我跟你说，我这个朋友吧，天生腰就不好，所以这个事儿不怪你。但是如果你能带我们去村里的诊所看看的话，我们就不追究你的责任了，好不好？哦，有诊所，王大夫很厉害的，肯定能把你朋友治好的。可以啊，那你带我们过去吧。没问题，跟我来。走了，还演呢，影帝。我什么时候腰不好？我从高中不就这么说你吗？还没习惯。行吧，哥哥腰疼，慢点走。黄斌，哟，是苗苗啊，你怎么来了？王阿姨，这个人受伤了，想找您看看。哦，上哪儿了？腰，我看看。看你这样的，不像是受伤吧？王大夫，我们这次来其实特地来见您的。见我？对。您知道黄斌吗？我不认识。王大夫，我们是黄斌的同事，我们知道您给他看过病，您方便告诉我们他得的是什么病吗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大夫，就在这儿。就是。等等等等。张婶，把孩子带走。哎，赶紧走。